上集聊到日本观光客在美国游玩时所带出的刻板印象，凭良心讲，他们给我的感觉虽然口语普遍不优，但如果是认真学过英语的，还是能凭书写英文句子或单词来沟通。所以如果带了翻译机或者有纸笔的话，基本上都能应付。这是我之所以能在当时对日语只限于会念多款寿司的情况下，还能帮得到这些拦路求助的日本观光客的主要原因。也就是说，说得不好没关系，能书写一样可以走遍八方。书面语这种表达方式似乎比较公平，没有口音横跨其中，只要用对了字词，能写字就能沟通，哪怕拼错字，文法与时态稍微用错也都过得去。对英语书写流畅者，其实听力也不差，唯一输人家的地方就只在回复的表达上力不从心，或者不太敢讲，需要假以时日的磨练。所以日本人吃亏的在于口语，其实要论单词文法，这些敢出国敢拦路求助的观光客们多少是识得英语的，没条件买翻译机的人都敢当街翻字典或手册，不耻下问。语言这种技能学得好的一定要表扬，由衷的称赞别人的同时，你自己也绝不会少块肉，但学不起来的也一定要予以理解，将心比心，因为第二语言的学习关乎于母语学习时为你定型下来的发音记忆。日语的发音系统确实比中文韩文都来得欠缺学英语所需要的音节与发声方式，语感因而较缺优势，发音难掌控，所以一直给人英语不优的印象，而且这种印象很难洗清。回到上一集开头提到，日本前首相菅义伟那几句慰问美国前任总统川普的英语推文，就算有语病有口音，纵然他被内阁别有用心的攻击，被世界笑话，我看到的是一番心意。遗憾的是，这股温度在新闻的详实报道之下是被隐没的，人们最终就只会八卦老先生用错了时态，又为日本人英语不好再添一笔认证，而且还是出自官方。口语就如同一个人的门面，可以为你制造出某种印象来。在美国，同时华人之间最忌讳也最该有所警醒的事情之一，就是有谁去人前人后提起甚至批评那位同胞熟人的英语程度不好，或是这个人来美国已经多长多长时间了，结果英文还是那么烂。在美国待的时间长一点的华人，彼此背后私底下嘲笑他人口音的情况也是有的。北京人说英语往往有种发音太硬的腔，台湾人说英语则鼻音太重，真是有比较就有傲慢。我特别能理解这种双重打击，在美国你的英语不好，不仅会被美国人看不起甚至歧视，也会被自己人看轻。这种瞧不起是只要对方发现他自己的程度比你好上那么一点点，再加上一比较彼此来美国待了多长的时间，如此他就有权看清你了。我有时候非常佩服中国人这种逆向平衡心态的民族劣根性，踩着别人的同时就能让自己变得高一点。也许在刚开始的时候只是需要用这样的方式来激励自己奋发，但久而久之却形成了一种习惯，变得不比较就没法自我振作，身边不时需要拉个比较丑比较差的对照组来凸显自己，以确保自己有看清别人的底气，
这样才可以抵消其他在主流社会面前被看轻的部分。我们每天都在使用的语言，也成为攀比之下的牺牲品。用得好，不见得受到应得的称赞；用得不好时，受到的攻击却是来自语言本身。下一集我们继续再聊口音这个话题，以及谈谈一般美国人对口音的容忍度。感谢你的停留，欢迎表达您的观点和经验，我们下次再见。